慢聚焦香港鸿福苑恶火，目前罹难者已经增加到75人，还有77人受伤，仍有超过200人失联。我们3立新闻的特派记者在香港鸿福苑现场也直击到大楼的高楼层呢，还是有零星的火苗。那消防人员已经进入中高楼层来逐一的救援，目前剩下一条水线，为火场持续降温。情况如何？马上把时间交给记者曾慧峰带了解。是主播，目前3立新闻呢挺进香港的火灾现场。目前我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在这个鸿福村的外面哦。目前可以看到呢，这个火势呢已经受到控制了。目前呢还是看到比较高层的单位呢，还是呢冒出了这个浓浓的白烟，以及还有一些的星星的火苗还是在燃烧当中。不过呢，在我们在现场的去观察的时候呢，其实已经是看到呢有一些的打火义兄已经是进了一些中低层的部分，已经进行了一个搜寻以及打水的动作，那进行这个降温的部分。那由于呢这个的火势已经是大致上已经灭了关系呢，那所以呢现在呢云梯呢相对之前呢已经是降了不少，目前呢只有一条的水线，这个云梯是在外场是洒水降温当中。那另外呢，在今天呢，这个的火势呢已经是相隔了发生了已经1天之多了。那目前呢，其实呢政府以及很多的慈善单位呢也是呢航海者郎，那包括呢就是香港首富李嘉诚旗下的这个的基金会呢也是呢捐出了8000万港币给收债户，给收债户呢，就是呢安置他们以及呢重建他们的家园。另外呢，香港政府呢也在刚刚晚间的时候呢，也是表示呢将会每人1万块应急钱，同时呢也是宣布呢香港的所有公营，比如说政府的之前的立法会选举的一些的论坛呐，或者是一些宣传动作都会停止。另外呢，还有呢这个的旺仔涌香港等等的一些的文娱活动也会停止，直至另行通知。如果有更多的最新情形，也会持续为你掌握。将时间交还给台北棚内。鸿福苑大火总共是呢有8栋大楼，因为一栋接着一栋烧了7栋，那也造成总共是75人丧命。那起火的7栋大楼，当局表示有部分复燃是全面的受控了，消防人员进到里面逐层搜救。那目前还是有超过200人失踪。晚间也开放死者的遗体照片来供指认，现场超过100人排队，有家属崩溃痛哭，直接瘫软。灌入水柱有如瀑布，帮助室内降温。香港鸿福苑大火燃烧超過24小時後，消防人員終於破門進入建築。唔管火場裏邊嘅高溫，但係我哋要一層一層去破門入去，再推進上去咧，亦都有一定嘅難度。每一個單位裏邊咧，我哋都會破門入去進行徹底嘅搜索。火燒焦黑的建築透出消防人員的光線，旁邊還能看到因為溫差冒出的白煙。港府表示，起火的7棟建築有部分復燃，但已全面受控。喺火勢逐步受控嘅情況之下，消防員已經係成功拯救咗55人。官方也提供死者遺體照片與發現時間，供家屬指認。現場超過100人排隊，有人崩潰、抱頭痛哭，甚至癱軟，相互攙扶。佢19號我哋先至參加完佢嘅畢業禮，一條火就咁燒咗佢，我睇到佢啲相，我好心痛啊！也是住户的16歲女學生，家屬說火災發生時曾傳簡訊給男友，但隨後稱火燒來了，留下好辛苦3個字，從此失去聯絡。係啦，啱啱得啦。OK 㗎，得㗎，欣欣喺度，媽媽喺度。OK 啊，做得好。封鎖線外的家長對着電話向受困的女兒鼓勵打氣，焦急的家屬只是火場外的縮影，希望最終能盼來奇蹟。三新聞延信報道。鸿福苑的这场大火是一路延烧到第2天下午才有扑灭火势的好消息传出来，其中4栋扑灭，那3栋也获得了控制。最新的死亡人数来到了75人死亡，77人受伤，至于还有200多人是失联的。
消防队表示，虽然难度很高，但还是会一一的破门进行彻底的搜索。而在27号，就有一位老翁是在最顶楼，就是31楼获救，振奋人心。那由于这起火警死伤惨重，香港特首李家超他也说，未来将会巡查正在进行大型的维修的房屋。高耸的大楼被烧得一片焦黑，还有零星火点不断闷烧。香港大埔鸿福苑5级恶火延烧至第2天，截至27号下午，起火的7栋大楼中已經有4棟大致撲滅，剩下的3棟火勢也得到控制。儘管火場裏邊嘅高溫，但係我哋要一層一層去破門入去，再推進上去呢，亦都有一定嘅難度。死傷慘重，目前還有上百人失蹤。消防隊表示，即便難度高，還是會一一破門，徹底搜索，不放棄希望。專家也呼籲盡快灑水降溫。嗱，呢個大樓係31層高嘅喎，31層高個壓力係非常之大咯。所以我覺得而家係當務之急，一定要講，無論如何一定要瀉水降溫。但這場大火一燒，家園恐怕不再安全。香港專家認為，被大火吞噬後，大樓內的家具、電梯等裝潢機具可能都無法使用，造成結構安全疑慮。再加上維修成本高、時間長，恐怕直接重蓋都比較符合經濟效益。咁我剛才提過550度至600度攝氏，嗰啲嘅鋼筋會唔會喺呢種溫度之下會降低？以至到唔能夠承托住個大樓呢。隨着救災如火如荼進行，香港特首李家超也到現場視察最新情況。在跨部門會議中，也宣布將及時巡查全港正在進行大型維修的房屋，檢視鷹架和建築材料的安全性。63年來最致命火災，讓香江籠罩在陰霾之下。三立新聞上報道。在鴻福苑里面住的超過1/3都是年長者，至今還有超過200人失聯。有心急的親友表示，70多歲的母親就打電話給他說家裡失火了，但是他住26樓，一個老人家怎麼走下這麼多層的樓梯逃生呢？那還有一名丈夫，他的妻子受困屋內，讓他崩潰痛哭。暗夜里，大楼被烈焰吞噬，温暖家园烧成火铺。居民拿起手机记录震撼又心酸的一幕：鸿福苑8栋近2000户，4600多位居民，还有200多人失联。这位黄先生情绪激動，妻子受困屋內，心急如焚，崩潰全寫在臉上。應該救唔到，求咗幾十次喺指揮車度，我跪佢哋咁滯。10分鐘嘅，10分鐘嘅時間就咁樣點叫人走？佢哋做工程嗰啲有咩理由可以容許到呢啲嘢發生？家屬哽咽痛哭，心情從焦急到絕望，獲救居民也滿心彷徨。有人好不容易聯繫上，不久後卻沒了下文。可能近呢1個鐘頭，佢能個電話可能冇電啦，因為始終上工冇辦法再插電，咁就暫時斷咗聯絡咯。因為佢始終70幾歲老人家行唔到落26層樓落街嘛。鴻福苑住戶1/3是高齡長者，脫困不易。最先起火的鴻昌閣住戶回憶，警報根本沒響。勁衝嘅成棟大廈，喂，火燭㗎嘛！住戶只能靠群組和敲門通報，幾乎毫無反應時間。開門其實出唔到去，咁我樓上樓下都開始燒緊，走唔到。我因為門口我聽到有人喺度嗌，咁但係都救唔到。部分居民幸運獲救，其中包括襁褓中的嬰兒，還有非籍傭人打電話給朋友求救，目前仍生死未卜。Kami nasusunugan yung building dito, na-stuck na kami sa room. Ang usok na dito sa loob, hawak-hawak yung baby. 夺命惡火讓無數家庭破碎，憂心失聯家人恐凶多吉少，家屬的煎熬揪心令人鼻酸。三立新聞 K 韓報道。香港消防處至今出動超過1200人協助撲滅這場大火，但一開始就發生了悲劇。有一名37歲的何姓消防員進入火場半個小時之後就失聯，後續在4點找到人的時候，他的面部已經嚴重的燒傷，送醫宣告不治。而這名何姓消防員入行9年，下個月就要生日，傳出他即將要跟交往10年的女朋友步入禮堂。如今天人有隔，女友發文哀悼，表示好想再牽一次他的手。眼前所見，除了黑色身影的隊員，只有一片橘紅色煙霧與大火。
努力洒水灌救，却像是杯水车薪，光用看的就令人窒息。这是中国媒体独家取得香港消防队员挺进鸿福苑的第一视角影片。尽管派出超过1200名人力救灾，第一时間卻傳出遺憾消息，一名37歲的何姓消防員因公殉職。我哋喺宏福苑宏昌樓lift 嘅對出一個空地咧，揾到何隊員。何隊員當時面部有燒傷嘅情況。何姓消防員3點01分抵達火場，進入地下室滅火，但不到半小時就失去聯繫，直到4點01分才找到人，送醫搶救後宣告死亡。入行9年的他，曾擔任機場特警 ，IG 幾乎都是和女友的照片，還有穿着消防衣放閃的畫面。下個月即將迎接生日，還傳出要完成終生大事，卻就此天人永隔。女友稍早發出黑白照片，寫下好想再牽一次你的手。令人鼻酸，有同袍發文悼念，為他感到驕傲，來生再見。他的母校也致上敬意。香港消防處也將 Facebook 封面改成黑白色，許多香港民眾留言哀悼。嘅樓層咧都係個火勢都係非常之猛烈啦，喺現場嘅溫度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同事上去進行滅火嘅時候咧，都遇到好高溫嘅情況。除了1人殉職，還有消防員因熱衰竭送醫，惡火帶走多條人命，讓不少家庭破碎。三立新聞雙報道。现在外界都很关注鸿福苑怎么火会烧这么快呢？因为在2点51分出现火光，6分钟之后就蔓延到4楼，然后移动接着移动延烧，3个小时之后就升级为5级火警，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。有专家就分析了，其实从第一个起火点鸿昌阁开始，燃烧就没有碰上任何的阻力，同时高楼层的立体效果再加上烟囱效应，所以火焰的范围迅速攀升，再搭配了强风助长。尤其8栋大厦同时进行维修工程，非常的危险。专家炮轰，如果是分期进行，或许就不会出現猶如火燒連環船悲劇。工人蹲在竹製鷹架上吞雲吐霧，聽到有人拍攝，驚慌回頭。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成棟大廈冇警鐘，搞錯真係。哎呀！火咯喎，食緊。火燭㗎喎！一絲火光從綠色保護網和樹叢之間透出來，拍攝者恐怕怎麼也沒想到，這小小火苗在幾個小時後就成為吞噬7棟大樓，造成上百人傷亡的人間煉獄。從室內往外看，窗外綠色防護網正在熊熊燃燒，就算關上窗戶也忍不住咳嗽，畫面相當驚悚。但火勢是如何從起火點鴻福苑8棟建築之一的鴻昌閣蔓延到其他建築的？大藍幕。依照曝光畫面來看，鴻昌閣底部樓層着火之後，因為持續燃燒，高溫空氣迅速向上攀升，引發煙囱效應，帶動熱空氣和火焰立體燃燒，一路往上。過程中更因為動距過近、風勢過大，引發的飛火和熱輻射，很容易就影響隔壁建築。幾做少少嘅，唔亂笨啊！爆炸咁喎，爆炸！這段現場民眾拍攝的畫面跟意外記錄下，短短10秒，中低樓層的火焰迅速攀升到高樓層。網並不代表佢唔會着火啊，只不過就係話難着火啲，同埋好難，同埋佢燒身咧就會變成一個粉狀。一個浸過呢個左鹽嗰個藥水嘅。火勢如此之快，原因眾說紛紜。綠色保護網是不是主因，還有待商榷。但香港職業安全師學會會長卻說，這種易燃物法令沒有規定不能用。唔得㗎，唔應該用㗎。咁但係因為佢又唔係走去作為建築樓宇結構嘅部分，佢作為臨時嘅嘢嘅時候，其實又冇寫清楚唔得㗎喎。更糟糕的是，鴻福苑8棟住宅是同時進行維修，等於8棟31層樓高大樓同時把自己包成易燃狀態。如果能分批進行，災情恐怕不會如此嚴重。這場大火將在香港消防史上留下極為慘烈的一筆。三立新聞綜合報道。
专家推测，火势会延烧这么快，很可能是大楼外墙的防护网是没有使用延缓燃烧的阻燃材质。那现在香港廉政公署跟重案组全出动，成立了专案小组调查，警方也逮捕了工程公司3名负责人。据了解，近年香港政府推动采用中国制的建材，但是部分中国棚网在香港标准下根本不合格。现在当局要彻查。这一次的大火是不是因为使用了低成本建材而酿祸？连夜大火，建筑外墙烧得焦黑，消防人员进入大楼内灌救，死伤人数持续攀升。港府也大动作要调查劣质工程，联署成立了专案小组，就维修工程可能涉及贪污展开全面调查。廉政公署重案组全出动，香港警方突袭工程公司，拘捕3人，蒙面上铐带走，并查扣大批相关文件。这次大火会烧成这样，令外界高度怀疑，恐怕是低成本建材惹禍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凡係阻燃網經太陽曬現咗之後，如果再佔有英泥啊，佢就好脆嘅，一變咗色咧就好脆口嘅。通常只係用一次就抌㗎啦。呢啲佢冇呢種藥水冇浸過嘅，冇阻燃粒粉喺上面嘅話咧，咁。佢就可以用多。專家指出，阻燃成本貴了3成，恐怕施工單位貪小便宜、省錢釀禍。港媒分析，近年香港政府推動採用中國建材，卻導致市場劣幣逐良幣，部分中國製棚架在香港標準下根本不合格。去年10月底，曾有住户在交流群組詢問棚架問題，但勞工處回復都合乎安全標準。上個月，中環華茂大廈才因棚架問題引發火警，當局向建商發公告，呼籲檢視工程外牆保護網。除了外牆物料，施工使用易燃泡棉膠封窗，也讓居民反應慢半拍。睇唔到外觀嘅，所以我太太見到聽到有聲啦，都係開窗。你睇到出邊有竹枝跌有火先至知道嘅。更令外界搖頭的是，維修工程費高達3.3億港元，約台幣13億，每戶最高得攤76萬台幣，卻燒到連家都沒了。我唔知點，而家睇下，仲係間都燒到輕輕冚冚。港人痛批宏福苑大火就是一層層人禍導致，感嘆要老百姓痛失家園，甚至付出性命，才讓貪腐勾當現行，這血淚代價太高昂。在地新聞看報道。香港这场恶火梦魇与17年的时候伦敦大火是有许多相似之处，包括都是老屋跟同为高楼住宅等等，还有带走一位勇敢的消防员。这样的悲剧，我们的台湾新竹在去年的大火也曾经上演过。所以当台湾消防员看到这一次的香港高楼大火，也只有满满的绝望。那再回到问题的本身，如果住在高楼遇到了火警，到底该怎么办呢？其实应该遵守往下不往上的原则，而且要先确认门外的状况。如果门真的是很烫很热，要赶紧关起来，把门缝塞住，不要让烟雾进来。如果不烫的话，还可以开个小缝来观察。但是如果真的有烟雾的话，则是应该以水平方向撤离，存活几率会最高。2017年时，一场暗夜大火将英国伦敦葛林菲尔塔烧成巨大火柱，30分钟吞噬24层楼，火势延烧60小时，酿成72人丧生悲剧。这场高楼恶火与香港宏福苑惨剧极为相似。宏福苑和葛林菲尔塔发生火灾时都已经是42年老屋，而2栋也同样是高楼住宅。2次火警相差8年，但却惊人的相似。它都是外墙烧起来，所以它到最后火势的蔓延会出现内外夹攻的这种状况。相对的，如果你是比较晚才去做应变的时候，其实它会面对更大的挑战跟危险性。那还有一个共同的特色，就是它烧的速度都很快。香港大火夺走数十条宝贵性命，包含1名消防员。而2024年新竹晴空会火警，当时也带走台湾2名打火英雄。消防员透露，遇到高楼火警，看了只有绝望。我们也会怕，因为我们要进去的人，他已经全部燃烧，就变得我们抢救的速度会怎么样？非常的慢，就有可能就是说，里面的受困的人员他。其实要存活的几率怎么样？相较之下是非常的低的。它就是那间房间是室内的房间，没有窗户的房间。你说外面都已经全面燃烧，它的热度跟里面的氧气相较之下，还是它比较有机会会存活。遇上大火，求生关键在窗户，所以避难最好要找不靠外墙的地方，以免窗户破裂，让浓烟侵入，造成2度伤害。
摩天大楼2火，除了避难找好地点，也要记住逃生往下不往上原则。今年6月，杜拜老虎塔2火，3820位居民因为疏散及时，全数奇迹生还。想从高楼火场逃出升天，不是不可能，但不容一丝差错。3月戴婉成、王琦台北报道。鸿福苑这栋大厦楼龄已经42年，是香港大型的集合住宅。那总共是有8栋楼，近2000户。当年落成启用的时候，房价很亲民。那曾经被认为是香港居住正义的典范，属于居者有其屋计划的成果。住户还得经过电脑的抽签，还有资格审查等等过程。没想到如今因为祝融毁于一旦。香港大埔鸿福苑42年大厦一把火毁于一旦，但它曾是实现香港居住正義的模範社宅。背山面港還能看到一望無際的海景。8座物業連多層停車場圍住學校同埋籃球場而建。向外圍嘅單位景觀開揚。日媒解析，大埔鴻福苑距離香港市中心大約14公里，為香港大型集合住宅，共有8棟1984戶，如同台灣的社會住宅。鴻福苑也是香港政府居者有其屋計劃的成果。申請這類公屋，從電腦抽籤到資產審查，最後有長者的家庭資格優先。雲福苑樓齡雖然舊，但二手市場仍不乏承接。樓層平面圖顯示8棟大廈高度31層樓，每層平均8戶家庭，內部裝潢也曝光，每戶房型分為2房或2房聯儲物室，大約14平空間。1983年落成啟用時，售價在11.6萬至15.9萬港元，大約台幣64萬。親民價格幫助居民晉升有殼一族，展現港府平衡房價壓力的政策初衷。Disproportionate amount of the residents are elderly, 65 and above. This is public housing, more affordable housing. 根據2021年人口普查，鴻福苑居住人口約4643人，多數為65歲以上長輩，逐漸形成高齡社區。近來因為大維修屢傳爭議，沒想到最終42年老宅燒成人間煉獄，屹立近半世紀的社區就此付之一炬。三立新聞楊俊宗報道。火勢已經是大致上已經滅了關係呢，那所以呢，現在呢雲梯呢，相對之前呢已經是降了不少，目前呢只有1條的水線，這個雲梯是在外牆是灑水降溫當中。那另外呢，在今天呢，這個的火勢呢已經是相隔了發生了已經1天之多了。那目前呢，其實呢政府已經很多的慈善單位呢也是呢。航海者郎，那包括呢，就是香港首富李嘉誠旗下的這個的基金會呢，也是呢捐出了8000萬港幣給收債戶，給收債戶呢，就是呢安置他們以及呢重建他們的家園。另外呢，香港政府呢也在剛剛晚間的時候呢，也是表示呢將會每人1萬塊應急錢，同時呢也是宣布呢香港的所有公營，比如說政府的之前的立法會選舉的一些的論壇啊，或者是一些宣傳動作都會停止。另外呢，還有呢這個的旺仔湧香港等等的一些的文娛活動也會停止，直至另行通知。如果有更多的最新情形，也會持續為你掌握。將時間交還給台北棚內。